之前网友曝光一组刘浩存高中毕业与同学的合照，图中的刘浩存身着白裙，头戴小皇冠，笑不露齿，气质安静又甜美，被网友赞像是小公主一般。刘浩存真的是从小美到大，这个脸也太清纯了，灵动可爱的少女感满满，大眼睛蕴藏了多少星河，戴上皇冠就是毕业照里最亮的甜美，又是多少人梦里的青春呀。刘浩存真的是太有气质了，妹妹这眼睛水灵灵的，无辜的，大大的样子太惹人疼爱了，谁会不喜欢这样的漂亮妹妹呢？人群之中一眼就能够看到她吧。之前妹妹的日常也很可爱，和高中毕业照完全没有变化，网友们也被酸到了，在线问道，从小美到大是什么体验？高中毕业就这么洋气漂亮了？刘浩存脸型真的好优越啊，好流畅，很适合上镜。